那我上去了。嗯，好，我送你上去吧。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放心吧，一个人能行一个人能行，那我也担心。再说了，什么呀？舍得你吗？ 你多待一会儿，你不想、啊？可是我，我们才刚在一起。哎呦，哎呦，没事吧？没、哎，突然觉得心脏有点不舒服。心脏不舒服？啊、没事。那那我们要不要去一下医院啊？你现在快去吧。 这次去完村里挨了那几下之后，我就觉得浑身不舒服。哦，没事，没关系。这样，我缓缓缓，然后你先先回去吧。啊，这样一会儿我缓好了之后，我再回就行。嗯，没关系的，我可以。那我走了。去吧，啊，没关系的，我一个人可以。啊、去吧，去吧。你要不要上楼休息？啊？这样也好。 走吧，嗯，小心啊。那个，刚才走那两步路，我觉得又有点不舒服了。坐一下吧，到沙发上。这里还不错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没有，刚才一上楼，感觉喘的更厉害了。那我给你倒点水去吧。不用。 水对我来说没用，你多陪陪我就好。嗯，那我躺会啊。哎呦，我觉得有点血压高，可能低压有点不好。没事儿。前两天的时候呀、啊，我去医院看看，大夫跟我说，就是平时休息太少了，睡眠又晚。嗯 这样也不好，没事儿呢，就会觉得有点高血压。多看看你就好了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要不我就不折腾回去了吧，我就在这睡了啊。对，在这睡。哎、这沙发挺好的啊，没事，你忙你的吧啊。我从这儿一个人靠一会儿好。 去吧，不用担心我啊，也不冷，我也不用换什么睡衣，挺好的，嗯，快去吧，啊。 像一束光，是温热的光，映刻过好多年望着的远方。如果留言。 也可以时光。不行，会吓到恩恩的。要不然，要不再等等？我我觉得你还没准备好。对，不是我有点着急了。 不能再着急，对，不能再着急，不着急，再等等，我先回。我知道你还没准备好。 What？你都到人家里，你就这么走了？哎，干什么事情都不能太心急，这样容易被吓你要这么说吧，也对。哎呀，其实吧，感情上就不能发展得太快、嗯。这毕竟所有女孩吧，不是都跟曹雅一样收放自如的。你这一快呢，确实容易吓着人家。反正、哎、我也不着急。 我可以慢慢等，等到他完全接纳我为止。行、啊，你就好好享受爱情的甜蜜吧。我去做做有氧，累了。做有氧、啊？什么？你就真让他走了？不然呢？拜托，姐妹，箭都已经在弦上了，你倒是射呀！不是。 就真眼睁睁的放他走了。哎，本来他说送我上楼的时候，我挺高兴的，我想说好呀。但女孩子嘛，不是要矜持一点吗？但他突然就说他身体不舒服，我就顺势说，那你就上来休息一下吧。对呀、啊，你都让他上来休息一下，那你就顺势亲亲抱抱举高高啊，这不是一切都水到渠成吗？这抱也抱，亲也亲了，你知道吗？我马上就要说出来说，今晚你留下来吧。 那你猜，他说什么了？我知道你还没准备好。晚安。他脑子有病吧？不是，所以你就这么眼睁睁的让他走了？不然呢？难道我要抱着他大腿说：“求求你留下来吧，让我们度过一个温馨的夜晚吧？”嗯，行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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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穿这个去你们公司和你开会，我跟你说，见到我你可不许笑。怎么会呢？穿什么都好看，只有你能把这件衣服穿的那么好看。这本来是别的公司拿来给我们顶账的，这老柯觉得呢扔了有点可惜，所以就让胖胖改了一下，而且这中间这衣服啊，这一道本来是个三，后来给缝住就变成二了。 嗯，今天开完会，你没事儿，我们就去约会吧。我发现一家非常好吃的餐厅，想带你去尝一尝。 难得董总这么主动，我有再大的事情也得推掉。怎么这么会撩呢？我都接不住了。资质的卖萌表情包。不行，再不拿下，肯定就跟别人跑了。<noise> 的啊，老爷好，董事长演的好。哎、嗯，我得谢谢恩恩给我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啊！哪里哪里，是您表演的好。嗯、恩啊，你把这个视频发个邮件发给我，最好是那个一点就能看的那种，<好>这样我给我那些老姐妹发过去，让他们跟我好好学一学、嗯。董事长放心，回去我们转换一下格式，发到抖音上，这样您那些姐妹们都能看见。对，这样最好了。<laughs> 好，好好。他走啊。 这段时间咱们合作的也很愉快，你们八二呢也是体现出来了极高的专业性以及诚意，我就代表我们公司，感谢各位八二的同仁们啊，你们辛苦了。应该是我们感谢董事长和楼总才是啊，给我们一次这样的机会。嗯，在您这儿这么长时间，没给你们添麻烦吧？啊，没有，董董恩吧。胆大心细，做事麻利啊，脑子灵光，非常独立。 而且在合作的整个阶段，无论是专业素养还是发展潜力，嗯、还是挺不错的。嗯，写怎么样啊？嗯，丢人，吓死我了！刚刚差点被发现了，怕什么？ 发现就发现呗。再说了，你本来表现就不好。老板，可你来，你来，你来。公司，啊！哎呦！再说了，他们那些人都是不发工资。就算你发现了，背地里私自讨了这俩还算是地下恋情吗？这恨不得把对方的名字纹到门上了。这大概是一种情趣吧。哎，你看你看情侣鞋，情侣鞋、啊，这这么害羞的我。 羡慕了，你要想的话，咱俩也可以穿情侣鞋。咱俩这关系不合适吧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还没有准备好呢，再给我一点时间。还没准备好？嗯。行，行，再等等你。嗯。真乖。嗯、好了，那我去了。嗯嗯，走吧，拜拜。我也出去，那你先出吧。 我想在外面吃个饭，怎么这么难呢？凡事都要往好处想。是，咱们是没有办法在外面吃，可是你要想想啊，这回来就能吃到董大厨的菜，你不觉得更幸福吗？那这样的话，我得好好帮帮董大厨啊，以防你把整个厨房炸掉。你不相信我？我当然相信你。换衣服去。 写好了吗？嗯。啊，先给我看看我吧哎。哎呦！哟，小你啊，怎么切？嗯，这样是不是好一点？嗯。 哎，小心点啊，别烫到了！来来来，嗯，饿了吧？嗯，饿了。就给我自己调料。盐，半勺就行。啊<好>嗯，好。做饭之前，嗯、说自己是董大厨，哪个菜是董大厨做的？ 我做的呀，这菜都是我洗的呀，还有这米饭也是我煮的。你、哦、董大厨还真是辛苦、啊。还是卢大厨最辛苦。既然卢大厨这么辛苦，是不是得有点奖励啊？当然。那，嗯，不够诚意。 嗯、饭菜要凉了，咱们先吃饭吧。 这也能忍住？是我魅力不够吗？啊，看来得喝点酒助助兴。楼岩，你一定要忍住啊，不能下毒，不能再喝酒了，不然会出事的。谢谢楼总、楼大厨，改善我的伙食。来，干一个，我先干为敬。嗯。 你本来酒量就不好，刚才还喝了那么多杯。嗯嗯嗯，好。嗯，我都干了，你就喝这点儿那我干了。倒上，倒上。嗯。我们这次终于有了自己的广告风格。 这样就可以在同类的竞品里面啊脱颖而出。没错，来，干一个。好、啊。其实我有一个想法，嗯，开一个自助型的餐吧，我们可以一家一家开，嗯、直到全国连锁，然后再慢慢的开到全世界，让全世界都能感受到我们中国的味道，能够感受到我们牡丹酱的魅力。嗯。 当然，这就是我自己的一点小小的想法。嗯，这就是梦想。人啊，一定要有梦想，而且我相信你的梦想一定会成真。来，为梦想干杯！干杯！已经没了，已经没了啊！咱们不喝了。没了。 嗯嗯，喝多了吧？我我要抱抱。嗯，抱抱。啊、抱抱。哎，哎呦，抱说你不能喝吗？嗯，非要喝那么多。好了，好了。 别动。就在身边陪伴我一、嗯、好，不动。我是想给你倒杯热水去。别走了。<laughs> 不走<错>啊？倒杯热水。我是说，今天别走了。